接下来育才国小合唱团将为我们带来几首合唱曲目。育才国小合唱团长年以来一直颇负盛名，在杨新翠老师的指挥带领下，今年我们荣获国小合唱团新北市特优全国优等的殊荣。稍后即将上台为我们演唱的都是今年五六年级的合唱团学生，相信这也会是六年级学生国小生涯中难忘的回忆之一。合唱团要为大家带来的第一首歌是 Friends Always in My Heart， 友情永在心怀。这首歌词是由我们郭董事长亲自翻译成中文，而第二首育才进行曲的词曲也是由郭董事长亲自为育才写的。今天郭董事长也将要上台来与合唱团一同合唱，热烈掌声欢迎郭董事长以及育才合唱团。愿意道别。
全体师生请起立。合唱《育才进行曲》。Please stand up and join us for the 育才 march.Thank you.
李晨。热烈的掌声祝福我们的毕业生能够展开勇敢而自信的步伐，迎向光明的未来。Congratulations to all the graduates. This concludes our celebration of your successful year at Eastside. Thank you everyone for joining us on this joyful occasion.